掉，扔垃圾桶里面去。谢谢你。对，扔垃圾桶。妈妈吃完了，扔进去。哇，杰夫好棒！妈妈。哇哦！飞飞，哇哦！哦哦，我帮你拿。在里面。飞弟弟，弟弟，飞，快点！呜。飞弟弟，飞。你玩飞机的时候不要放这里吗？你放这个干嘛？没电了，应该是。给我。那是毛毛毛虫，不是花。去哪了你啊？你Yes, you. 如果你要放在那个花盆里面，你要拔长一点点，那个树根要保留下来，那就可以放那个花盆那一边，要不然就死掉了，没水。Jeffrey， 你去哪里哟？对，拔多一点根，对，根拔多一点，太少了。这根太少了，如果你要让它放在花盆里面的话，根要很长。Jeffrey， 给弟弟吧花，看弟弟，你给弟弟看弟弟会怎样？花，弟弟花给你，Jeffrey。给你拿着看，你会怎么样，弟弟？哎，怎么样？菲菲，别丢掉，别。拿着小号去哪里，弟弟？你干嘛？你让他下来干什么？今天不是在这里扫地吗？宝宝，他扫了一部分，没有全部扫完。